所以这首歌应该男生女生都会唱。什么？怎么那么聪明？那你们会唱吗？那一起唱好不好？后面的朋友会唱吗？爱笑的眼睛。
我还第一次听过这个版本，你们认真一点，快一点，我们一起合唱最后的坚定，好不好？你们等一下唱坚定哦，两边一起哦，后面一起哦。我不是要清唱吗？再见到你，我一定让自己。怎么讲不听啊？我是坚定，怎么又变爱你？好，算了，你们喝醉了，我不跟你们计较。这不是高雄啤酒节吗？我怎么没看到啤酒？哦，啤酒不能带进来是不是？那么厉害！哦，是有那个装在那个纸杯里。好，接下来那个有一首新歌，我自己第一次作曲。然后，听到你们声音。这首歌是在那个。我上次在台北小巨蛋生出来的歌，又要送给粉丝的，就觉得很不可思议。就是说，我们可能第一次见面，但是可能我的音乐陪伴大家，你们的支持也让我在这个舞台可以一直站在很有自信的站在这边。我觉得这个爱是上辈子延续到这辈子的缘分，希望可以到下辈子我们都还可以陪伴彼此，好不好？那这首歌大家可能比较不熟。它叫做《翅膀》，会唱的一起唱哦。喝醉的不要睡着啊，很好听哦。我小心直觉，像是日下灼热温暖。常见面却背着彼此心疼，是上辈子注定好的。Yeah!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channel has been established for more than 10 years due to interest. Photography costs plus transportation expenses are too much. And YouTube yellow label policy caused me almost zero income. Daily time only rely on part-time jobs to survive. So we launched the sponsorship program version 2.0. Please help the survival of the channel.